大家好，我是巧手女工编织坊的房主。我们今天来教大家学习这一款沙滩风凉鞋的编织方法啊。我们这一款是用的这个亚麻的舒适的鞋底，这个鞋底穿在脚上还蛮舒服的啊。比较容易夏天穿吸汗的，这种亚麻的鞋底是一种吸汗效果比较好的啊，是这种坡跟的，穿起来脚也不累。然后我们这款鞋子用到的颜色是银色线跟墨绿色，然后我们边的这边的这一款，这个颜色是用的米黄色跟枣红色的啊，这两个搭起来也很好看。然后我们今天教的这个颜色的啊，就编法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线的颜色换了，这个大家可以自行调配啊，不一定非要说按照我们的这个里面的颜色，也可以自己在我们店铺里面拍别的颜色自己搭配啊。我们这个用的是中国结的线，这个是这边是这个剪好的这个线啊，等会告诉大家这个用线量。然后是、还有软管一个，就是这个夹脚趾的这个地方软管一个，这个在我们店铺里面也可以拍得到的啊，这个在我们巧手女工编织坊的店铺里面也可以拍得到。然后编一只鞋子，这个我们里面说的材料，说的全部的材料都是编一只鞋啊，不是一双，是一只鞋的用线的量。然后编一只鞋要十颗珠子，软管一个，然后相应的用线量，然后钩针一个。这个钩针是在我们店铺里也可以拍到的啊，这个我们是不送的，这个是需要自己去我们店铺里拍的。然后火机一把，火机自己家里自备。然后硬币一个，大家自己自备。然后我们现在来教大家怎么编啊，怎么编。首先是一个鞋底，然后线是银色的这个线啊，首先是要编这个地方，编银色的这个部分，把它编好，然后再编后跟。银色的线一米一的四根，银色的线一米一的四根。然后墨绿色的这个线编那个脚带部分，编这个脚带部分，这个墨绿色的线一米六的四根。然后编这个脚跟这个带子这个地方的线是40厘米的八根，然后编这个平结的这个地方是，八十厘米的四根，然后还有60厘米的一根墨绿色的，是编这个后跟带的。然后这个线具体的用线，到时候我们会在每编一步骤都会跟大家详细的讲解的啊，所以大家在编后面的过程中要听仔细了。好，我们先是把这个银色的线一米一的四根先拿出来，找到其中的一根，把它对折一下，然后找到一个线头，然后用火气烫一下。这是穿珠的啊，首先我们拿到两颗珠子，穿进来，然后再穿一颗。我们编这个是从这个上面啊，从这个上面往下面编，编好了然后再上到鞋底，然后再编后跟带。所以我们这个上面先穿两颗珠子。好，穿两颗珠子之后，然后找到两个线的线头，然后对折，把珠子这样放在这个上面。好，这根线先，这个线弄好了先放在这，然后还再找银色的线，再拿两根对折。另外一根是用来编平结的啊，好，这边的两根线就是这样的啊，把它对折，然后再拿到珠子的这一根线，三根线放到一起，这个珠子的这根线是放到上面的啊，放到最上面，然后我们是这样子的，大家看好了啊，这个线的这个是这样的状态啊，拿到手上就取中间的位置，然后再把这一根线拿过来，第四根的这个一米一的这个银色的线拿过来，然后在这个线上面打一个平结。我们这边用这个手指头把它弄好了平结，大家如果不会编的话，自己去看我们家其他的视频，里面有详细的介绍啊。就这样子把这个线，这一根打平结的线放到这个所有的线的下面，然后把这个线这样拉过来，然后这个线从这边穿出来。好，好，拉好，然后再打一下，左边一下，右边一下，为一个平结。
好，拉紧，把这个线整理一下啊。这个穿珠的这根线是在上面，然后下面的两根线是在下面的啊。就这样子啊，这样穿进去。